与老公时常举办明星羽球大赛，每场比赛都有许多艺人好友参与。是不是他在社群晒出一张与艺人好友在羽球场的合照？照片中可以看到许多八点档演员，其中包括目前正在演出《天道》的谢承君，以及白嘉琪夫妻俩，还有六月亮哲也都出现在合照中。相当热爱羽球的一行人，17日又再度约打羽球。大雅也再次晒出当天的合照，而这次则不见谢承君和白嘉琪夫妻俩，换成是蔡昌宪和祖雄。其中大雅特别写道：“今天羽球队来了一个运动细胞不错的新同学，原来就是陈西峰。”片尾一出，不少网友都纷纷留言表示：“这阵容太羡慕了啦，好想一起打羽球。”Bye.